你这个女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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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是不是给了别人了？你上次失踪，是不是跟了武当那个贱狗？他不是贱狗，他叫卓一航。他到底给了你什么？一个名字。我现在叫列尼裳，不是狼女。每个人一出世，就应该有个名字。 小弟，一个这么普通的名字，原来他只是想做一个普通人。列尼少，你想做个普通人？好，你就要像普通人一样离开魔宫。哈哈哈哈哈！